在上一节课里，我们通过建立一个 MLP 模型去完成了数据的一个二分类，并且是一个非线性的二分类任务。那在我们实战二里面，我们将建立一个更加复杂的一个 MLP 模型，实现图像的一个多分类。那我们这里会有一个 minist 数据集，那我们需要建立这个 MLP 模型去完成一个0到9数字的一个十分类。那这里的具体任务我们还包括了一个 minist 数据集的一个载入，并且完成这个数据的它图形的一个可视化。当我们载入完这个数据之后，我们要进行一些数据的预处理，包括它的维度转换以及归一化的处理，而且我们对于这个输出结果要实行格式的一个转换。那我们在建立模型之后呢，要对预测数据集进行准确率的一个计算。那我们这里有一个额外的要求呢，就是我们这个模型结构呢，我们采用两个隐藏层，并且每层呢有392个神经元。那我们直接进入本节课程的具体实战的一个环节，我们先切出我们的一个代码界面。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任务呢，在这里呢也有一个相同的一个描述。那我们接下来先进入第一步，就是载入我们的这个数据 load the。 当然呢，这一次载入数据呢和我们以往是不一样的，我们以往通常呢都是直接通过我们的这个 Excel 文件载入，那我们这里呢就直接通过这个 Keras， 它里面呢已经包含了这个 minist 的一个数据集，它的 Keras 它有些自带的一个 datasets， 它里面呢就是已经有我们的这个minist 的数据集。那载入的方法呢就是直接把它加载进来就行了。它加载进来呢分成两部分，一个呢是它的训练数据 Xtrain and Ytrain， 还有我们这一个测试数据 Xtest and Ytest。然后它的格式呢，就是加载方式呢，就直接 minist 它有个 load data， 就把它的数据加载进来了。好，我们运行一下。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你看我们使用的是这个 TensorFlow 的后台，对吧？我们这个 Keras 它默认呢使用的是 TensorFlow 的后台。然后呢，因为这个数据量会比较大，所以它的加载时间会稍微有点长。我们先等它把这个数据加载完成。好，已经加载完成了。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数据的一个类别和维度吧，我们 type xtrain 以及我们这个 xtrain shape， 我们可以看一下，哎，它是一个 numpy 的 array， 对吧？然后呢，你看，哎，它的维度是62828，它呢实际上是有6万个样本。我们说过，它的训练样本呢是有6万个，然后呢，每一个样本呢都是一个28×28的像素组成的这种 array， 然后呢是可以直接进行图形展示的。好，那我们第一步呢就是可视化我们的这个其中的部分数据吧，因为这6万个数据你不可能都可视化。Visualize data， 对吧？可视化部分数据。好，那我们呢就取其中的第一个数据，就是赋值给成第一个图像，就是我们 image one 的 xtrain 里面的，就是第一个维度的这一个图。好，那我们再新建一个，我们把对应的这个画图的包给加载进来。matplotlib inline from matplotlib import pyplot， 对吧 ？splt， 然后呢，我们就直接啊画图，先建一个图 ，figure one plot figure figure size， 对吧？这个都是我们一样的操作了。然后我们直接把它展示出来 ，plot 这个时候呢是 initial， 就是直接可以把一个这种矩阵，一个 array 可以直接画图画出来。然后我们加上我们的这个 title plot title， 就是我们的这个。加上它的名称，它的名称呢就是以它标签作为名称吧。那这个 xtrain 呢载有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图像数据，然后这个 ytrain 呢里面就是我们对应的一个标签。那我们都是第一幅图像，所以就是都是零的一个索引。好，我们把它展示出来 plot show， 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一个我们标签告诉我这是5，对吧？然后我们这个图形呢，我们可以看到，哎，也是个5，对吧？当然呢，因为它的这个本来这个像素点呢是很低的，所以呢，我们把这个图形放大之后呢，就是这样的。我们可以把这个图缩小一点，33，看一下，对吧？这样的一个5。好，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就已经完成了我们这个图像的一个可视化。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图它的一个维度是不是我们之前说到的，就是一个28行28列，对吧？我们这个28行28列，对吧？然后它们相乘的话实际上就是应该是784列的，就是我们要把它转换成一个就是784列的新的数组。好，那我们怎么样去实现呢？我们就直接先创建一个需要多少列数的变量，叫做 feature size。 好，那我们这里呢是 format， 我们先把它标记一下 format the input data， 对吧？我们先建立一个这个 feature size， 那就是我原来的这个 image shape 的行数，就是对吧？还有它的一个列数，
相乘，那就是它的 shape 里面的0和它 shape 里面的1，也就是说我一开始这个图像啊不一定是28行28列，也可能是100行120列，对吧，都没关系，我们就直接这样进行一个相乘就行了。然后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是不是变成了对应的一个，就是说对吧，784个，就类似于我们说 x1 到 x784。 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把这个原来的维度呢进行一个 reshape， 我们把它的名称呢叫做 xTrainFormat， 对吧，因为我们这里呢就是说为了更好的和原来区别开，我们就不用 xTrain 了，那就是我们这个 xTrain 进行一个 reshape， 对吧，然后它的维度呢就是说第一个维度呢是样本数量和原来是一样的 xTrainShape， 对吧，这样本数量，然后呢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这 feature size 了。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转换之后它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的，那我们就 format.shape， 我们可以看一下，哎，6万个样本，然后784列，对吧，没问题，那就是相当于原来这个28×28的数组呢就转换成了这784列对应的一个向量了。好，我们对于我们的这个测试数据集呢也要进行一次转换，那我们就直接把它改成 xTestFormat， 然后 xTestReshape 和 xTestShape。 好，我们运行一下，好，没问题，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完成了这个维度的一个转换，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进行一个归一化了。为什么归一化？因为我们这个说过了，我们图像数据呢是0到255的，那你这个区间太大了，为了方便我们能更快的进行一个 MLP 的求解和迭代，通常呢我们会进行一个归一化。好，那我们就是说 normalize the input data， 那怎么样去完成呢，也很简单，我们就直接除一个255就行了， xtrain normal， 那我们就是在原来的基础上 xtrain format 的基础上，就是我们已经转换完格式的基础上除一个255，那这样的话就变成了0到1嘛，对吧，然后同样的呢我们把这个 xTest 呢也是一样的，出一个255就行了。好，为了让大家能更直观的看一下它的效果，我们把它打印出来看一下，我们先看一下原来的 xTrainFormat 是怎么样的。好，这里呢当然因为数太大了所以它没有全部展示出来，我们就展示第一个样本嘛，你可以看，哎，对吧，有这个0000，然后38126，对吧。好，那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进行归一化之后是怎么样的，哎，00000，对吧，哎，这里是 0.001， 对吧，都是就变成了都是0到1之间的。好，大家就已经看到了归一化之后的效果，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要对我们的这个输出结果呢也进行一个格式转换，要把它转换成我们这种0001的标签吧， format the output data， 对吧，也就是我们的所谓的 label 了。好，那转换呢我们之前在实战准备课程和大家介绍过了，就是 from keyless， 我们也有相应的一个库文件，我们有相应的一个方法可以直接叫做 to categorical， 就可以直接完成我们的一个转换。那我们这个训练数据集要进行转换， y train 我们也是 format 吧，就是进行完转换之后呢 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 to categorical， 就是说把原来的这个 y train 作为一个输入给它，同样的我们还有一个结果就是我们的 y test format to categorical。 好，接下来呢可以看一下它转换的一个效果，我们也进行一个对比，我们先看一下原来的这个 y train， 我们先取其中的第一个吧，哎，它是5，对吧，也就说明第一幅图像它的结果是5，我们在刚刚已经看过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进行格式转换之后的结果，对吧，0000001，然后0000，它就是1234566，第六个是1，因为我们是从0开始的，012345刚好，对吧。好，没问题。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已经完成了我们这样的数据的一个预处理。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可以建立我们的模型了。好，我们可以先看到我们这个模型呢我们已经说过了，就是说我一开始输入呢是有784列的，对吧，就是 x1 到 x784， 然后呢我有两个隐藏层，每层有392个神经元，也就是我第二层第三层它的一个神经元数量呢是这个的一半。没关系，那我们这里呢就先建立我们这个模型结构吧。好吧，就是说我们直接和前面一样，首先 set up the model， 对吧，那我们要引入我们相应的这些包 Keras， 然后它对应的这些模型里面 import 这个 sequential 的一个顺序的这个模型，然后呢我们还要引入它对应的这些 layer， 对吧， layers import， 我们需要这个 dense layer， 还有我们这个 activation。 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建立 MLP 的一个实例了，那就是我们的 sequential 的一个实例，然后呢我们把对应的这些层给加上去，
首先呢，有我们的一个 dense layer。dense layer 呢，它是我们希望它会有第二层呢，是会有一个 units， 就是说是有392个，对吧？隐藏层里面有392个神经元。来，我们的这个激活函数呢 ，activation， 我们也使用 sigmoid 的。大家以后可以尝试着用一些其他的激活函数，看一下有什么不一样的效果。我们一开始的这个 input 的一个 dimension， 就是我一开始这个输入数据对应的是有我这个784个的 feature size 吧，对吧？这里面直接写 feature size， 这样通讯会好一些。好，那接下来呢，还有我的第三层，就是假设除去我这个第一层输入层之外，那就是说我是第二层，那也是 dense。然后呢，我们这个 units 呢也是392。392对吧，还有我的 activation ACTI activation 也是 sigmoid 的。然后呢我这个 input dimension 呢就不需要了，因为它是直接从上一层过来的。还有呢就我的输出层，好，那我输出层呢是有0123456789，也就是10个对吧，是10。那我这个 activation 呢就不再是 sigmoid 的，因为我这个时候是多分类的，我就使用一个叫 softmax 的，它呢就可以实现我们的多分类。好，我们再把我们的这个结构呢可以展示出来看一下，我们可以运行一下。好，这里呢是一个括号，少了个 shift， 当时括号 units MLP summary 对吧，我这里删完之后少了个括号。好，可以了，你看我们模型结构已经有了，就是说我们有 dense3， 就是从前面的我们已经去掉之前我们看到的这个 dense1 了，就是和我们前面的这里你看有392个神经元，然后呢有392个神经元，这个呢有10个神经元。然后我们就是说接下来呢就是说我们可以进行一个模型的一个配置。好，那我们这里接下来一步就是我们的一个 configure，也就 compile 它吧， compile 也或者说 configure， 也就是配置这个模型啊， configure the model。 好，那我们要调用我们的这个 compile 的方法， compile 这里面呢要告诉它我们这个 loss 是什么，就是这个损失函数。那我们因为是多分类的，就不再是 binary 的，不再是二分类的，是 categorical 的， categorical 的一个商。然后这个呢就是说它是专门用于多分类模型的时候呢是可以去计算它，当你这个分类效果不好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伤呢特别大，也就是我们这个损伤就特别大。还有这个优化的方法，求解方法我们使用也是 IDAM， 这个是非常常用的一个方法。好，我们运行一下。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完成了一个模型的配置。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模型训练的 train the model。 好，那我们 MLP 然后直接 fit。那么这个时候呢有我们的 xtrain， 记着我们这不是 xtrain 了，而是 normal， 就是已经完成了这个归一化的。还有这个 ytrain 呢是已经完成了这个格式转化的，对吧？然后我这个 epoch 呢，因为我这个模型相对来说是比较复杂的，那我就10个 epoch 试一下看一下效果先。好，我们运行一下。因为我这个图像数据非常多啊，因为有6万个，对吧？所以呢你会发现我这个每一个 epoch 要的时间会比较久。所以呢因为我们样本数特别多之后啊，你会发现这个 epoch 相对来说不需要那么大。当然如果我们模型本身这个数据之间的关系很难计算的时候，可能也会很大，因为我们本身这一个只是1234567 89的识别还是比较简单的。好，那我们就等它完成这一个模型的训练。这里呢已经完成了我们这个模型的一个训练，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建立的这个模型训练完之后它对于数据的预测的一个准确度吧。我们也来进行一个模型的评估。 evaluate the model 对吧，一样的，我们先计算我们这个训练数据集它的预测效果怎么样。那么就是 y train 然后 predict 对吧，就是我们训练数据的 MLP 的一个 predict classes 对吧，我们是预测它的一个分类。那么有 x train， 然后我们要用 normal。 好，我们可以就是说看一下我们这个预测的一个结果怎么样的 ytrain predict， 可以先看一下。哦，这个数据可能有点大，可以看到这个504对吧，这个就是我们对应的预测结果。好，接下来我们要计算一下它的一个准确率，那是一样的， from sklearn matrix import 我们的 accuracy score， accuracy score 对吧，然后我们有个 accuracy train
就是我们 accuracy score 了。这里是 y train 啊，还不需要进行这个格式转换的，以及我们这个 y train predict 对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前面已经不需要再运行一次了，不然的话比较费时间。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准确率是多少，打印出来 print accuracy train。诶 ,99.67, 哇非常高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测试级的是多少。好，我们在这里也计算一下我们测试级的。那我们是 y test predict, MLP print, 然后这个是 test normal, 对吧，然后我们再把这个 accuracy 计算一下，然后把它直接打印出来。好，我们这个 accuracy test, 看一下测试级效果怎么样。test predict test, 好，训练级是 99.68, 测试级看一下是 98%, 也挺高的对吧。好，那就是说我们这个模型啊，对于图片的这个预测还是比较准确的。当然呢，我们肯定希望能够更直观的来看一下模型的预测结果，所以呢我们可以其中选几幅图把它给展示出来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对应的这个预测结果是不是一样的。好，训练级呢我们就不展示了，我们直接来尝试一下测试级对吧，我们来挑战一下这个也不算特别高难度吧，因为这个准确率都 98% 了，100幅图里面只有2幅是不准确的，所以我相信不至于运气太差说找到一个就是刚好不准确的。好，那我们直接 figure out, 然后我们直接把它选一个 image2 吧，那就是我们这个测试级，那就是我们这个 x test 对吧，然后我们取随便选一个10吧，好吧，那我们可以把这个图给画出来 image2, 然后我们这个就是说结果测试级的结果 test 对吧，然后这个是10。好，这个呢我们这个时候展示的呢实际上就是说实际上测试级第10张图片的图形以及它这个原来的标签是多少，然后我们可以不使用原来标签了，我们直接用我们预测的标签看对不对对吧，去挑战一下这个难度，我们叫 y test predict。 好，然后这个呢就是说好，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不是对的，预测呢是0，这个图刚好也是0对吧，再试一张第100张吧，不然的话说我可能作弊了，随便选一张，诶是6也是6，诶效果还是挺好的。好，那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也完成了我们测试级数据图形的可视化展示，预测结果是一致的对吧，效果很好。好，那这里呢我们就完成了我们第二个部分的一个实战环节，我们就实现了建立 MLP 模型基于图像数据的一个自动分类识别了。以前我们的都是直接的一个这种比如说直接载入进来的这个数据结果，而不是一个图像数据对吧，所以说和之前的任务有点不一样。因此呢我们其实完成了一个图像的数字化处理和这个图像的一个可视化对吧，我们通过对这个 MLP 模型的输入输出格式啊进行这个调整啊，我们就对它呢也有了一个更加深入的一个认识吧，对，字打错了，一个更加深入的一个认识，然后我们完成了这个对应的数据的一个预处理和格式转换。那我们这次建立了一个相对来说比之前更为复杂的一个 MLP 模型，那以后呢大家可以尝试用着我们不同的 MLP 模型，然后可以去进行修改，修改里面的一些结构，完成一些不同的任务。好，那对于 Minis 的数据集的大家如果感兴趣呢也可以上它的一个官方网站上去了解一下。那我们就期待在下一个章节里面和大家一起去学习我们卷积神经网络怎么样可以基于我们这个 MLP 去针对图像的一个任务能实现更好的一个效果。